好，那我们先再看一下网拍啊，等一下这个主题讲，我们就休息一下。那请问网拍都印象中的网拍是哪几项？雅虎、露天，露天就是这样的吧，对不对？敲门要不要改变的？好像第三名印象中好像是完全没有，因为平常就只看到这两家在做广告，对不对？其实他那个哪一做网拍呢？你们发过啊？他那个哪做网络商城呢？他那个打上弄水，打上弄面。他真的做很多服务啊，只是说他有没有做这个？有啊 ，Switch 啊，这是 EYTV 啊，可是就是没有那么有名嘛。其实有一些电视节目是用，就是说到他那边嘛，好，但是就是说他的这个知名度通常就比别人差一点点。那另外呢，还有一个是什么？这个乐多，对吧？好，乐多也有，还有一个 A 对岸的。如果说各位你想要跨足到对岸的话，那么目前应该超高啊，我记得上次看报道好像是全世界第一大，好，就是它的金流非常可怕啊。那所以说，如果你想跨足到对岸的，也许你要留意一下这个，好，可以去看看。那么今天呢，不管你是哪一家，因为现在网拍，你只要牵涉到所谓的侵权的，一定要做好什么身份确认。所以现在哦，他那个是申请的过程，还有认证的这个部分都会一直在改变。好，因为我每次上课有时候一段时间没有特别注意，为什么又申请方法要变了？好，那原则上至少要做两种确认，哪两种确认呢？第一个最简单的就是叫做 email 的确认，好，要做 email 的确认。第二个一定会跟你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手机确认。好，就是你只要是想要卖东西，卖东西最快一定要做的，好，一定要做的，这个是跟各位说明一下的。那所以呢，你看有这么多，还有什么？那我建议各位，如果你没有卖过东西的，你那得等，谁家都出来的，这样听起来怪怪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就是第一次你想要玩看看的，因为现在雅虎跟露天他们都要收费嘛，对不对？有一个那个手续费要收，好，有一个就是如果成交的话，那有一个手续费要收。那如果你觉得你还没有准备好，你想要先玩看的，我是建议你到海内的玩看看，因为海内的知道他不能收费，一收费就跑光光了嘛。对，你看人家露天已经撑了好几年才敢说要不休息啊，因为你已经跑不掉了嘛。好，那所以说你可以到海内来玩看看。那海内的话呢，你可以在上面就是申请了，然后玩一下。不过我必须告诉各位，在海内的话呢，他比较属于就是早期的那种网拍，所以因为后来的网拍它因为越来越复杂，所以又加入很多机制，好，那在海内的部分就相对比较少，但是可以让大家去网看看，没关系，可以投上去，没关系，如果你不想卖，你就价格标高一点，其实就算价格不标高，哼，一般那是没人会认同的。你才能既然挣了，这真的卖不出去。所以我先给各位看一下了哈，他弄的真的有，我们给各位看一下。还有那个，你看，你看，已经在网拍了，对吧？有这个，你看，这商品很多。你看，把不动产，宝贝，四万多呢，对不对？房屋出租的，还有这个，有没有看到？好像哦，很奇怪，虽然它那个没有什么名，但是东西那么多，但是我必须告诉各位的是，这些东西都是不会流动的，公司里的永远保底啊。那雅虎的现在有一个就是什么，上架费，六天没有啊，雅虎有上架费，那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东西才会流动。你东西不流动的话，永远都在上面，那只是把那个数字变漂亮而已，但是对于真正的商品交易没有太大帮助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东西很多，可是你要找不好找，对吧？但是那些什么很久以前的，那有用吗？没有用。所以雅虎他就把这个机制再加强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地大嘛，你才能上去啊，你上去卖来啊，
你这么快表达吗？对吧？你交易啊，因为第一名啊。好，那如果六天就不行了，六天要收这个交易费就不简单了、啊。我看有时候交上下费，看你挡个价值。好，这个就有差。好，所以这个第一名跟第二名做法不一样。那你会来这边去申请哈、哦，去他的会员中申请就可以了。那像我在这边呢，我就先登录一下我的。不过说还是要注意一下，你注册好这个其实还蛮容易的，还蛮容易的。但是就是说，你真正要卖的时候，一定要通过 email 跟手机验证。好，反正呢，他现在都用简讯嘛，还有 email， 这两个你没有通过，很抱歉不能卖。其他两站都一样。好，好，所以我这边看一下。好，那我的拍卖这里就可以看到，其实它那个画面一般来讲，其实我们现在跟大家都差不多了，只是它像我刚讲的，它就是比较属于第一代型的那种网盘。好，第一代型网盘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像这样这些东西，那么它也会告诉你说，啊，你现在追踪的已经标中的还是已经得标的还有哪些。好，那你看我这边有在上面练习的出色装的，好，这里在上面提升出色，它基本上就这边是我上次在跟唐姐一起玩的，好，好，像这样有没有？这边它好像没有特别标示那个什么时候上去的，所以它会自动重新上架，它怕不这样的话，里面那个商品是不是很难看？好，所以它都是自动统一上架，所以还 OK 啦。好，反正你看都是二星高方鸟，看着寡妇啊，怎么超过几年啊？哎，我们就是要跟着玩一玩这样子。好，所以这个是给大家参考一下。哎，这个拍卖的有，好，所以如果你要申请的话，应该因为大部分大家应该申请的部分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应该还好，现在都还蛮容易的，对不对？雅虎也好，这个六天也好，应该做起来都还蛮快的哈。那这里面呢，我们先直接来看这个网拍有一些这样的，也可以参考一下。好，那么这里是以前的一个上课的同学，他是其实是那个特指挥，特指挥的，他本身当然本来也不是做这个吧，后来又去写的，好在写那时候上课很好玩啊，但是他们上的是比较长期的，好，大概半年左右吧，一下就来了的单啊，跟你摆一样，哈哈哈哈哈。就是他们一个高，一个那个高，他会来，一个高，哈哈，比较不一样。那他那时候还没有开店哦，但他现在是已经自己开店，好，已经自己开店。那么你可以发现，我刚才特别把他的，他除了露天雅虎也有，对不对？他还有部落格，所以他给各位知道的信息就是说。你要提高曝光率啊，后面也提，也会提到，就是你要提高你曝光率，不要只有就是说网拍，因为网拍说真的，网拍有一个比较大的缺点，什么缺点你知道吗？消费者的忠诚度相对比较低啊。你反过来问一下你自己，如果你曾经在网络上买过东西，你有没有第二次又回去光顾的？有时候也许会，好，但是你可以回想到，绝大多数也许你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你通常是，啊，我要找东西，我就找个关键字就找了，你不会回去你以前买过哪个店家，再去看那一家有没有办法其他东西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想想，你会记得他的账号吗？会哪个理财？除非你记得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大部分你会发现呢，大家来网拍做的一件事情，主要的就是比价。所以如果你没有像我们刚刚这样做功课的话，你就有可能怎样开会到最低低点中，一些企业国行只能最小开太低马上就卖出去，对不对？心就很痛，他们没要做先拍那谁，对吧？好，那这一天你要自己稍微做一下功课，那就可以比较清楚说这个大概人家卖的价格在哪里。那有些人也有这样子，就是如果你真的拍很低的，他就帮你买过来，所以他是卖的，但是我就把你收购起来了，
所以我还心想为了破坏行情。好，那所以这个你可以看一下，我们来看一看呢，所以我来把这边，哎，我们把这个，这个是它的部队格，部队格啊。那所以你看一下，我们不用看它的那些太多的内容，我们只看它最新的文章哈，好，这几天就好了。你会发现这里了哈，你看它真的就是完全都是当做把部队格当做商业网站，对不对？哎，它下面就写哎，感谢支持啊，对不对？那有新的。有新的产品他们买，然后呢在这边还有，有没有？这个哈，这部落格你知道人家自己的心得啊，都是要写他跟他相关的好东西，跟他相关的。那么你也可以到这个我们到他的这个网站上来看一下，部落那个什么拍卖嘛哈，我们来看拍卖稍微看一下，好到雅虎的好的哈，看。好，这样你就看到了。老实讲，他卖的东西没有很多。你看就这样吧，全部才六个商品的嘛，都来堆嘛，对吧？哎，但是你看一下上面这里，上面这边哈，哎，它的评价是很多的。有没有就有在网络上买过东西？有没有那个卖家都要求你跟他评分，对吧？哎，那。这个呢，以前比较容易作假，现在比较少，但不代表没有。有些人会用很低的那个，比如说卖十块，然后我就跟你交换一下，也有人这样子，就看所谓的那个评价。好，所以那个其实评价我是觉得还好，好，不是一个非常就是完全可以信赖的，好，并非，好，并非那是完全信赖，但是你要到那么高也确实不容易啊，五千多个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是他在这个里面的，那他的东西老实讲也都不贵，几大颗对不对？小颗，他这个小颗几大颗还好吧？这个都是讲蛮平价的，好，蛮平价的，所以这个是第一个给大家参考一下。那么你除了卖这种实体的商品，这里还有一个哈，就是在这个叫陆尊的卖高高的，这也是同学的。但是这也是家己的，其实是个人这边的矛盾。哎，但是伊个有去学啊，啊，甲老师老板讲，我来替你做网络里面的，哎，你开店，我嘛伫里面开店。他在云端开店，他在楼下开店这样。好，那他就帮他处理一下，好，就帮他处理一下，这也还好，这个啊，也可以验证。那这个呢，是属于实体的。那么如果你的东西不是这种实体的，有没有？你可以，你请我去这边，我之前自己木拿去这边修，你也可以像这样，没有人规定一定要卖实体的商品，因为你可以卖服务。好，那以这个来讲，它是做什么？是在做那个一级铃木维修，对不对？它这些维修的没，它绝对不会有商品的。因为这个东西，你要买的话，要先看好，看价格行啊，给他估价啊。所以这个就是说，他虽然没有在网络上直接交易，可是可不可以做广告？可以啊，你有一些东西可以让人知道啊，对不对？让人家就会找到你，帮人家在网。哦，所以这就是一定是实体卖东西的。所以你看看他的真正的商品，全部商品十五项，有的是他就是拆下来在卖的。对不对？那有一些是他就是单纯的就是介绍他的业务，他那么便宜，不然工资怎么交易？反正没有交易，也不用花那个什么交易费啊，对不对？手续费也不用啊，广告都跑了呀，还蛮快的呀，哎，好，所以另外呢，我们这个同学体测上高哎，应该说紧张嘛，但他现在呢也是跟家开店啊。你看他这个做手工饼干的嘛，好，还有巧克力啊。那么他其实以前有一个很好的创意，就是这个，你怎么办？去脸书现场，啊，开心农场啊，啊，你这边呢，这种台湾产业，